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。大正四川王朝兴，天是3月31。对，后学代替简太太说，请后学代替检点传知。好的。后学刚才有录给你看哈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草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弘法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修福南言归正宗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刹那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，持念一遍，神通大；持念2遍，得超生；持念3遍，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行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力。南无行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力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时空一空再空三空四空五空六空七空八空九空10空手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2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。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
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合同。因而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杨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易骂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皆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南阎归正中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时空，一空再空3空4空5空6空7空8空9空10空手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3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。灵宝齐鲁临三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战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合同。因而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
使得西来白杨子，香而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慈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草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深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南阎归正中。乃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首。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陈金鸾，姓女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回向于赖德昌前贤，回向于赖德昌前贤，祈请弥勒古佛，祈请弥勒古佛，地藏古佛，地藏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调解患者与他所有有情众生，调解患者与他所有有情众生，无形大德的恩怨，无形大德的恩怨，令其解冤释怀，令其解冤释怀，令其减轻病魔折磨之苦，令其减轻病魔折磨之苦，得以早日康复，得以早日康复，身心健康，福慧增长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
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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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感谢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坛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前贤，后学导读到这边，大家晚安。感谢思婷，感谢各位前贤哈。前贤，晚安，晚安。大家晚安，妈妈晚安。晚安，感恩老前贤慈悲。本来以为自己 po 在群组上写说，今天跟昨天都是由后学来导读，想不到金銮前贤这么好，谢谢。除了谢谢金銮前贤为大家导读以外，也要谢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前贤大德们一起诵经。感恩感恩，晚安晚安，感恩护前的慈悲，感恩。老师晚安。我们优秀的前贤晚安。感恩前贤晚安，感恩。感恩感恩。美芳姐晚安。感恩感恩护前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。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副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晚安。晚安前贤们晚安。